果爹，你要出门了？对啊，等一下去办一些事情，拍一些片，然后想说等一下结束的话，可能就直接去接小孩。所以你等下不会进来？对，等一下就不进来。那你要怎么去？开车啊，那天去比较远的地方。开车的话，我今天帮你特别商借到一台新车。什么意思？你先接过钥匙。兄弟，等一下这是你自己的车吧？不是，是我特别商借给你体验的一台新车。可以开多久？我们等一下去牵车，我再跟你说。等一下这个是假的，这真的车钥匙吗？真的车钥匙，真的车钥匙。真的有，真的借到。等一下我们就去测试。我没准备好。OK， 好啊，反正我本来就要开车，那我们等一下你车停哪里？不会停在下面吗？我等一下带你去。没有违停吗？没有，我等一下带你去牵车，我等一下带你去牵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开这台车。对，我先带你去牵车。那你跟我一起去哦。对，我跟你一起去。OK， 好啊，那带你开回来哦。好。应该就这台了吧？你可以按钥匙看看啊。哇，我知道这台车我去韩国三星发表会的时候，在路上有看到，这台电动车对不对？对。那你知道这台车叫什么名字吗？这台车叫做Hyundai Ioniq 6，对不对？没错。这个是最高等级的吗？对，最高等级 EV600 Performance 最快的那一台。没错。你怎么借到的啊？所以它真的可以让我们开嘛？就是让我们可以真的试驾，然后去使用它。对，没错。然后随我们开。对，没错。你这次体验是有任务的。OK， 什么任务？你这次体验要让你体验这台车1个礼拜。那在体验1个礼拜啊，你原本那台车啊，你的车钥匙要给我。所以我们做交换这样。对，我们做交换嘛。所以你要确定我扎实开这台车开1个礼拜。对，我不能让你可能用不习惯。我非常愿意。OK， 没问题。好，没收你的车钥匙，那你就去忙你的事情吧。那我就去开哦。好，我们现在体验这一台车呢，已经大约1个星期左右，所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不管这台车的外观啊，还有我们一些体验的心得，可以分享一下我们现在体验的是哪一台。那这台呢，就是 Hyundai 的 Ioniq 6，这个版本是 EV600 Performance。那这台售价是大约209.9万，那他们还有另外一个级距的是大概189.9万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先从整个外观看起来了，它整个车身的轴距其实是非常的长，在将近4.9米的这个车长哦，所以它其实是非常大的一台车。那我觉得从车的前面先看起来的话，你看它的车灯的设计。我特别喜欢，就是说它每一个这边有一个这种 pixel 的这种设计元素在里面。那我马上带到它旁边，就可以看到，连这个方向灯的设计的这个边角哦，这边也是有带有 pixel 元素的灯在这边。那它这边是6颗灯，那这台车是 Ioniq 6，所以这个也有相呼应的这种味道。那可以看它手把这边连这个开门锁门的这个键，它也是用这种方格的设计，所以我觉得看到蛮多地方都是这种设计的元素在里面。那我们看到它的车的尾方的话，我觉得车的尾端应该是这台车最多人喜欢的地方。那你从后面看过去的话，我觉得它的吸睛率是非常的高哈。然后它的车尾灯也是这种整条灯的设计，然后整个灯条上面也是有很多 pixel 的元素在上面。那另外你看到它导流板的车顶也有 pixel 元素的设计，在充电座的这个地方，充电口的地方，这边也是有这个6个 pixel 元素的设计，然后你按一下，它就会自己开启。好，你可以用这个按下把它关闭。那它充电规格是 CCS1， 那你如果只用上面这个的话是 J1772。
它的快充最快10到80% 的话，就大约不到20分钟，所以它充电速度是非常的快。再来我觉得特别喜欢的话，就是你看它车侧的部分，它是非常流线的设计。那它的风阻系数是0.21 CD， 那这个算是现在这种级距的车最低的风阻系数。好，那再我们看它收纳空间的部分，它一样是有一些前行李箱的收纳空间在里面。然后这个 V2L 的转接头可以放在前面。那这个我觉得很好用的一个地方就是，你这个转接头可以直接放在它的我们刚刚介绍那个充电孔上面。那你装上去之后呢，你这边可以把它打开。那你如果在外面露营的时候，比如说你今天可能有帐篷啊，或者你的充气床要充电啊，要充气的时候，那甚至是你今天要煮咖啡的时候，它这都可以支援高瓦数的输出啊。好，那在我们可以看到后车厢的空间其实也是非常的深。那我们现在有非常多的摄影器具就是放在里面啦，可大家可以看到，我可以向里面推到非常深的地方，所以我觉得你今天有2个大行李箱要放进去的话，应该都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啊，它这个开孔的部分，就是因为它车型的设计，所以算是它的高度比较有限一点。可是它有做一个斜角，所以你今天要斜着放进去的话，其实我觉得应该都是没有问题的。你觉得空间算大吗？我觉得算蛮大的。我觉得蛮大的，对。你会看它的车型，你会以为好像它的行李箱空间会很小，而且因为它的后座，我们等一下会看它的后座的深度，它的脚的这个宽度又非常的足够，所以你会以为它好像后面行李箱空间不够，可是你打开之后发现其实真的蛮深的。所以因为它车那么长啦，所以可以感觉到说，真的行李箱的优势。对对对，真的还是有它的优势在。好，那再我们就进到车内去看它的内装吧。那你进来的话，其实你打开车门就看到它的气氛灯，其实是有分上下2条。那这个2个颜色都可以随你自己再去调整。再我们看它方向盘的部分，前面它也是有这个 Pixel 的元素在这边，它有4个点。那这个他们是说摩斯密码 H 的意思，就是他们品牌。那他们在上面特别没有做任何的 logo 在它的方向盘上面。那你进来坐到这个座椅上面，我觉得它的座椅的包覆感跟舒适性是非常的够。那今天其实超级冷哦，大家看到我难得穿上2层的外套。那它的前座座椅呢有电热椅，也有通风椅，然后后座的2个座椅也一样有电热椅，所以在今天这个天气就非常的实用。那另外呢，我觉得它整体内装的质感，这个大萤幕是用这个整个连贯起来的感觉，我觉得走进来看到这个2个萤幕在你前面的感觉，我觉得质感是很好。那另外，我觉得它这个旁边的 trim 啊，这些的触感，感觉都是蛮有高级车的感觉。那在它收纳空间也是非常的足够，你看它侧边这一边其实打开它有一些收纳空间在里面，那它有2个 USB-C 的充电孔。那前面这边有一个 A 的充电孔，那这是让你连接 CarPlay 啊，或者你的 Android Auto 来使用。那另外它这边有一个无线充电盘，所以如果你今天不想用有线充电的话，你可以手机直接放在上面无线充电。那它也有一个显示说，你无线充电在启动的时候，这边会有灯亮起，跟你说，现在是有感应到它的充电。那另外底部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空间，你2边，你今天是副驾或是驾驶都可以直接去放包包，在这边就可以直接做收起，都非常的方便。那再我们就看看后座的空间，我觉得它后座空间应该算是这台车蛮突出的一个地方。好，那首先你既然看到我电脑放在这边，这是什么原因呢？因为它这边后座有一个插座，所以像我们刚出来拍片嘛，那我一些档案要直接过的时候，我就要确保我的电脑现在有足够的电力。那我们这个插座可以插上任何你今天氮化镓或者这种电脑、手机的这些充电头，可以直接放上来。那像我们电脑需要比较高瓦数的输出，我就用这种方式帮我的电脑供电。好，那我们坐下来。如果你另外是手机或平板啊，像小孩平常坐后座需要用电的话，那这边有另外2个 Type C 的这个充电口可以让你使用。那你坐进来，大家可以看到我身高是大约174、175嘛。那刚前座就是我平常开车的这个座椅的调整的方向，然后可以看到后座。我膝盖的空间到前面座椅的空间有多大？大家平常都是用拳头，对不对？可这个我觉得就是应该有3个，就1个手肘那么长。我觉得这个车内的空间就是其实比我那台休旅车还要宽。对，因为休旅车可能就是它的车高比较高，所以头部空间稍微多一点。可是如果脚部空间跟这个宽度来讲，其实比我那台休旅车都还要多。我觉得可能是后座的椅背的角度。哦，对，有比较躺一点，所以让你觉得头部压迫感没那么重。对对对，所以你会以为说它这样好像车型的设计，头部的压迫感会很重，可是因为它椅背的这个斜角啊，你的头刚好靠到这个地方，就不会觉得有压迫感的感觉。那再来另外一个，我们刚刚没有讲到，就是你在坐驾驶座的时候，你可以调整副驾的位置，因为这边有3个按钮，可以让你调整副驾的坐的这个向前啊，或向后，或它的椅背的倾倒，都可以直接做调整。我觉得这蛮适合一种人的。
什么人？计程车大哥。计程车，对，因为很多人就是因为你去载人的时候，常常就是他们只要坐后座嘛。那偶尔如果需要有人坐到前面的时候，你也是非常容易，不用像先你要绕到旁边去调那个座椅，直接在旁边调就好。那像我的话，我会觉得，像我们常常有时候带狗出去，那可能就我跟我小孩跟狗，他们就只会坐后座。那这种时候我前座就要向前移，所以我就不用绕到旁边，那我就可以腾出非常大它整个后座的空间，让小孩跟狗进来这样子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设计是蛮方便的。OK， 那我们就在上路体验跟大家讲这个4程啊，整体1周下来4程的心得。好像我们刚好要去桃园那边跟厂商拿个东西，然后就这台车可以有自动驾驶啊，然后这种方式开过去，我就觉得刚好来体验一下。然后我必须说，就是说我开起来的感觉，整个车舱里面的安静程度啊，还有这个车的驾驭感、包覆感，还有这个方向盘的路感，我觉得你把我眼睛蒙起来的话，然后让我坐这台车会开这台车，但眼睛蒙了不能开车，可是就是。如果你让我来坐这台车的话，我可能会以为是欧洲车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就是我们的既有印象就是一种很扎实、很开起来很舒适、很扎实，可是又很安静，它的避震什么又是很舒适的这种感觉。我觉得就是我们传统既有的在欧系的车厂的这种驾驭感，我觉得在这台车上是有的。你自己坐起来，你也应该会觉得，我是觉得蛮舒适的，觉得蛮舒适的。以副驾的感受来讲，我觉得安心感很强。安心感，对，就是很像我们以前就讲说，上高速公路啊，你开德国车啊，就有那种很安全、很安静、那种很稳的感觉。其实你也有开一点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它是介于日本车跟欧洲车之间。对，你这样讲很好，因为像我自己开日本车嘛，那这就是像船一样，它虽然很软，可是有点太船的感觉。然后像我们试这个 Level 2的辅助驾驶嘛，那你刚刚有体验到，就是我们在切换车道或者车子突然切进来的时候，它其实并不会太强势的去介入，好像突然急刹什么这种感觉。所以我觉得它的 Level 2做的算蛮舒适的，算是蛮线性。对，然后很安静。因为他们这一次窗框，他们不是像他们是做有窗框的玻璃，对，并不是做那种整个没有框式，这样对隔音其实影响就蛮大的。然后我们刚刚有试开那个跑车的音响，它其实有3段可以调整。那我觉得这是看每个人的追求是怎么样的。那我自己的话，我是想体验它的安静跟舒适，所以我就先把它关掉。我自己也是喜欢，你也喜欢关掉，对，因为我觉得就是有时候开电车，你就会觉得就是不用有那种引擎声嘛，你就可以完全去体验它开它这种很宁静的感觉。然后它的回冲啊，我觉得也是蛮对，我很喜欢它回冲的部分，因为其实一般很多电车，你回冲它调整的就是开货管嘛，它有非常多段数可以调整。那除了它有段数可以调整之外，它还有一个自动的选项，它会自动去感应说你前面今天车很多啊，或者你今天开的路况是车很少的时候，它会去调整你要收放的力道。所以比如说我们现在在高速公路上，那我不想要我的油门要一直踩着。那它是自动的时候，我收油门的时候，它滑行的时间还是跟油车的这种驾驭感非常像，所以我就蛮喜欢自动这个功能，因为就很无脑的就直接去开它就好。这样简单来说，其实跟开油车蛮像。对，我觉得就是整体起来的话，我会觉得，不管说它界面的设计啊，你开起来的驾驭的感觉，或是它整个车舱车室的这种，我觉得你要从油车转换过来的话，基本上没有任何学习的曲线，就除了你加油又要去充电站之外，不然它整个设计感，这个车的按钮什么这些，其实都跟他们的油车是一样的。我觉得你讲到重点，开了这1个礼拜啊，你好像都还没有去充过电。对，对，我觉得它就是它的电可以很耐久，而且我常常在讲，就是在待机的时候，就是你没有开车的时候，像我们有一天因为雨下很大嘛，所以我基本上就是我那一整天都没有开的话，它就掉1%而已。蓄电量算蛮好的。对，我觉得蓄电量真的算蛮好的。家里有充电桩当然就没有差，但如果说你家里不一定有很方便有充电桩的话，其实你充一次它充电超快的，那你充一次你就可以蓄电蓄很久，那我觉得你就不用去担心常常充电的问题了。那我们等一下回程，
去充个电好了，我要充个电，不然都没有体验到充电。因为它的蓄电量太好。还有另外就是它停车辅助系统。但是我们在尝试的时候，就是说你可以选择，就是说你今天开到停车场的时候，让它去扫描旁边有什么车位，那你就选那个车位，它就会自动帮你停进去。那另外一个我觉得也很方便，就是说它的遥控器上可以选择，比如说你今天那个车位比较小，像我们在市区常常去停那种百货公司啊，什么购物中心，他们旁边的留的车位其实都蛮紧的。那这种时候你可以把位置先调好，然后你就可以让它自己进去，自己出来。那这个完全在你的遥控器上面就可以做操作。今天副驾可能有坐人啊，你就可以先把它移出来，让它先下车。怕副驾打到，对，就敲到别人车子。对，这个，而且尤其你有小孩子，像我小孩就超担心这一点，就跟他们讲超多次，他们还是一开门就整个在撸出去这样子。就这种时候你就不用担心这个问题。然后另外我觉得就是在我刚刚换道的时候，现在给你看一下，现在刚好旁边没有车，你看它旁边有这个镜头会出来。然后你就可以非常清楚的知道，就是说，你现在是不是适合变换车道？那当然，另外它还有那个盲点侦测嘛。盲点侦测跟这个在一起的话，就是非常实用啊。你有时候你不想看的时候，你就可能看它说，它有盲点侦测，那你可能你主观就会知道说，现在不要换道。那如果你有时候在市区车比较多的时候，你要确定那个位置，你就看那个，像我现在如果再换回去。这是非常非常清楚就知道现在到底是不是很安全可以换。而且还有一个好处是什么？你打右转，它的影像是在你那个对，在就是靠的那一边，对，很直觉，一个在右边，一个在左边。因为我是真的有被他救过一次，像我那天刚拿到车的时候，我去拍这台车的素材，突然摩托车从我右边经过，这个最危险。然后因为我后照镜在看的时候，我是没有看到车的。对，但因为它后面有雷达，然后辅助那个影像，然后就让我及时开到那台车。对啊，看，我觉得这个就是在安全性上面非常重要的地方。那再来就是它前面的头灯，其实它会侦测，比如说你现在你在开高速公路，那你不要闪到别人嘛，不要闪到别人的后照镜啊，或者说你今天有对象有来车的时候，那它会侦测它那个方位，然后自己去切出那个格子出来。所以就不会闪到对向的车道。这个其实我们现在在美国开车的时候就是会，我觉得就是很多时候会需要这一点，因为很多地方是没有路灯嘛。在乡下开车啊什么的时候，其实这一点就会帮助蛮大。然后好像对行人跟脚踏车也可以做侦测，这一点就还不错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到了 U-Power 的充电站来充电。那其实我们很试着耗它的电，但是就是它的蓄电力算蛮好的，所以我们刚进来的是大约55% 嘛，53%。我们插上充电枪之后，我进来看到它就是说大概12分钟就可以充到80%，所以53到80只要12分钟。可是他说，如果我们今天是真的把它耗到更低的话，它会启动更快的充电，所以10到80的话也是只要18分钟，所以我觉得非常方便。那现在大约在10分钟，那我就可以用这边这个座台，因为它是平行的，然后可以处理一些公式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充电结束了，那总共真的就是花费大约12分钟左右就从53% 充到80%，所以我觉得这整体的时间啊，就算从10到80，如果说18分钟的话，刚好就是我们开一段长途，然后下来休息一下的时间，大概就充满了。那我们这一个礼拜开下来的体验呢，我觉得第一就是它真的在油车转换到电车这个衔接的过程，基本上没有什么需要去习惯的，因为整体车的配置啊，还有驾驭的感受啊，还有它里面整个选单车的设定，还有这些按钮的这些配置，基本上就是跟油车体验起来一模一样。那我觉得它的驾驭感上面也很专注在这一点哦。就像我刚在驾驭的时候，我有讲说我很喜欢它这个电门可以让你做很多不同段数的调整，那你真的可以完全调整到就是跟开油车一样的感觉。我觉得这个在一般人如果在考虑这台车的话，如果你会想说，是电车会不会有一些学习曲线啊，需要去习惯什么的话，我觉得基本上
大致上我感觉是没有啦。我也觉得，你也觉得好像就开起来没有什么这种油车电车这些差距，感觉没有那么明显。另外的话，刚在开高速公路的时候，其实有非常多段因为现在其实车蛮多的嘛，那辅助驾驶在介入的时候，感觉起来是非常的顺畅，非常的舒适。那这点我也是觉得非常的喜欢。然后另外的话，它的 V2L 就是说它外面的这个充电孔，它可以把它转出来，就是让你另外去对外供电。那不管我们刚刚讲嘛，不管你露营啊，或者在外面要工作啊，或者是你出去玩的时候，你想要有吹风机、充气床啊，或者是你露营的时候有一些电源要接出去的话，是非常方便的，可以让直接转接出去。那在车里面的话，它在后座的底部也有一个直接的一个插座，所以像我刚在工作的时候，电脑随时要充电的时候，我就直接从我的氮化镓插座把它插上去，然后给我电脑供电。所以这方面大致上都想得非常的周到。对，所以整体下来，我觉得对啊，很谢谢 Alan 今天让我介绍这台车，让我体验一个星期，所以让我有机会体验现代汽车的电动车。那这是我先前还没有体验到的一个领域。那现在实际开过之后，我觉得可能大家不管本来对电动车的有一些既有的想法，或者说对韩国车有一个既有的想法，或是可能油车转电车有一些这些感觉门槛跨不过去，我觉得你实际体验之后，应该就会有很大的改观。太好了，这个就是我借这台车给你体验的目的。对，因为我知道你先前也有体验过这台车，你自己也有开过，所以他自己对这台车的评价其实算很高，所以他也希望我来试试看，就是一个我先前没有试过的电车的车种，所以谢谢你。OK， 好，那我们今天体验就先到这边了，我们再来就要回工作室，然后明天就要把这台车还回去了。OK， 那今天影片就先到这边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啊，或是说你可能是车主想要聊的话，都可以欢迎在下面留言。那我是边国烈，我们下次片见，拜。明天就要还回去了。如果你这么神通广大的话，我们是不是每个礼拜你都可以帮我借一台车来开？好像还有一台叫 Ioniq 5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可以，下次可以问问看，可以让你体验1周 Ioniq 5。对，我觉得这样应该会还不错。因为我觉得那个可能会更符合你的需求，就是我现在开休旅车这样转过去这样子。所以我们下礼拜也有，我可以先许愿嘛，有一台 Ioniq 5可以开。